报马仔，装备严实。马祖绕境报马仔，一身特别的穿插，知足众生甲咱教，感恩惜福启示大。头伫一顶鸡犁仔，尽中一手责任担，免挂无人的目镜，看破世情恩怨色。喙留八字演眉手，奉劝咱爱诚信守，分吹甘分感恩收，分地香火传世求，纸线直线离善因，劝化世人存善心，秉承杨修在冷暖，忍受寒热求圆满。线顶韭菜是久长，下午惜福去烧饭。寿酒宴灵日月光，猪脚知足未计算。红线牵连连理好，海棠挂做随身宝。手提东罗心动罗，认真拍拼难关无。柳仔悬家无米丑，不计行枪欢喜收。裤脚长底身心修，他人是非口中流。脚踏药膏惹热痞，别人长底莫论比。草鞋赤脚向前去，踏实稳步的意义。